终于将到人家，是用的忠实，零碎的破钟，家门的春风，墙上的写字，都在说明一元复始，万象更新。是为大家互动，就在新一年的开始，我要把过去的种种视为杂然于世。我要把未来的种种有种经验的形式，我要向佛陀你诉说我故事的故事。在这个新年的开始，我利用俊发无形，加速灵活。我2月生活稳重，行善济世。我3月情绪正常。性格稳定。我4月少储习气，增加修养。我5月发心助学，持笔得来。他讲完才会开始放，因为我跟你讲。我6月40岁，身心康泰。9分钟，2:09就放9。我7月休息。然后这跟我算了，已经2分钟了。我8月副教学助持，我9月世界人民快乐，我10月世界和平，10月然后已经2分，新传新思想，让我一起重新开始。在佛光大佛的加持下，祈愿我们点亮自己的心灯，让自心和悦，家庭和顺，人我和敬，社会和谐，世界和平。一起共创人间的净土，人间的佛国。
热烈的掌声，感谢今晚美好的盛会。恭请佛光山副住持慧传法师为提灯大会鸣锣。锣声一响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锣声二响，社会和谐，人民安乐。锣声三响，所求满愿，诸事吉祥。所求满愿，诸事吉祥。让我们热烈的掌声，感谢慧传法师的慈悲祝福。请。